来继续来看台东警察分局的分局长陈宏平，和本来的基层的员警来指控，把这个真风车当作是游览车，接送伊的某囝去佚佗，而且搁派员警甲孙子来做司机。这个盗窃室调查了后，甲分局长记新界2支。基层的员警真不满，讲这个2支的新界根本就是戆莽定新名，不痛不痒。 分局立即组成专案小组。无论是讲北港朝天宫游警活动发生冲突，还是讲破国际偷摕蒜头的犯罪集团，当时北港分局分局长陈宏平拢是徛伫第一线，调到台东了后，互人检举讲将真风车当作游览车。 台东车头人客真多，台东分局有员警指控讲，陈宏平的太太卖坐火车探亲兼游览，为台南坐到台东，陈宏平亦要求员警到车头去接，搁坐真风车到太马里啉咖啡食米线。员警讲，连因太太囡仔到台东去休热，嘛要求员警使真风车接送。最后出席部署参会，过顶工4点，大哥再到鹿野高台去坐一个气球，甚至按2个分局的组长使公务车陪因游览。还有另外一个员警指控讲，陈宏平自己伙团员伫台东参加航马大会商会，佮要求员警做专属司机，再去80公里外中滨甲成功。 伊互人检举了后，互县警察局记2支新界，这互基层的员警真不满，讲安尼处理对伊根本就无差。公务车辆应依规定使用，严禁挪作私用。对于违法行为，必将严正处理。陈宏平2012年捌卡到包庇案，和监察院弹劾移送定解法庭，虽然因为过追诉期免期，不过即马又搁因为真风车违规载送的问题，和争议搁加一件。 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